人类所有的创作皆源于有创意的幻想。流动的水应该抑制生命与能量的潮流，作为所有的动机之基础的理念。人生的重大决定往往取决于本能和神秘的潜意识，超过了有意识的意志和理智的决定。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形式，要为非理性排名的话，莫此尤甚。心理治疗需要长期苦心思索的思维基础，就像实验心理学首先依赖物理与其次依赖生理学的概念，却对复杂的现象十分踌躇，也就是说不敢触及真正的工作领域一样。信念很容易变成自信，因之误导为顽固僵化，但这并非生命的遗憾。坚定的信念应有一定的柔软度及包容力。心理治疗最高贵的目的不在于把当事人挫折到一个不可能达到的幸福境地，而是要使他具备忍受痛苦的坚强及哲学耐性。知识是没有界限的，绝对不可能有一个为自给自足感到自豪的专业。知识必须把界限扩延到毗邻的范围，要认真地提升知识这个名号的资格。基督教在其最兴盛的时期也不曾100%信服于国家，只是给人设定一个超世俗的目标，将人从黑暗心灵统治的世界之巨大力量中拯救到一个基督教赋予他不死的心灵。社会只是人类团体的共栖概念，一个非生命的母体，自然且唯一的生命母体是个人，整个大自然一同。我们已对生命的意义有了作为，如果至少有一棵树结出了水果，就算其他的1000棵树毫无结果的能力也算成功。潜意识的象征应被理解与融入意识，成为共同的经历。深入研究潜意识表达形式，理解其语言，是心理治疗师的主要任务之一。宣泄似乎有另一重意义，是一种再度整合自主的情节尝试，这表示意识逐渐融入当事人身上，成为他的一个要素，在他再次或多次重新体验那个创伤的情景。梦所描绘的是做梦者的内心情境，意识不愿或很勉强地承认内心的真实情况。潜意识不是恶魔般的庞然怪物，而是一种在道德、美感与才智方面均属中性的自然本质。只有当我们的意识态度对错的无可救药时，它才会变得危险。梦常有一种很奇特的内在象征的联系，介乎身体确有的病痛以及确切的心理问题之间，在此，身体上的不适仿佛是心理状态戏剧性的表达。每一个正常、未循一定标准思索的现代人，通过潜意识投射的整体系统，被四周的环境牵绊住，完全不曾意识到这种关系中的强迫特色。人类的每一项进步与理解，都与自我知觉的进步紧密连结。人把自己与客体区分开来，以与自然不同的身份来对待自然。把梦理解为幼稚的愿望实现，或作为目的取向之为了幼稚权力的意图而安排，都太过狭隘，并不符合梦的本质。梦如同每一个心理的联系，是整个心理的结果。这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在梦中找到人类生命自远古以来的一切遗憾。医学心理学的诸多问题中，最令人费心的就是梦了。梦真的涉及健康和疾病，基于它潜意识的来源，创造大量的潜在知觉，所以有时能够制造出值得我们知晓的东西。梦带来回忆、看法、经历，唤醒睡着的人的性格，并揭露这些关系中的潜意识，所以很少有人乐意辅以适当的协助。因此，如果有人长期接受专业支持去理解、消化他自己的梦，很少有人不会因而拓展且丰富他的视域。一位中年男士觉得自己仍然年轻，老年以及死亡离他还远得很，
大约在36岁之际，他超越了人生的巅峰，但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的重要性。以他所拥有的天赋与才华，假如他现在是一个无法忍受巨大潜意识的人，那么他对这个时刻的领悟，也许就是类型梦的形式硬塞给他的。只要意识的感觉保护个人的个性，换句话说，只要个性没有被单一的感觉状态所吞噬，潜意识的思想就会进行调整。本能致力于最大可能的理解，因为要透过可能的观点才最能满足预感。本能若居上风，那么所有的生活情况看起来就都像与世隔绝的房间，只必须为本能而开，本能一直在找出口以及外在生命的可能性。有本能的人在一般认同的真实价值那儿，从来就找不到安身立命的所在，有可能性的地方才行。他对于酝酿中以及允诺未来的嗅觉极为灵敏，永远都不会处于稳定、众所公认存在已久、幸福快乐的关系中。潜意识的本能嗅出古老初阶的可能性，与客体相比，其嗅觉对双关、阴暗、污秽的事实背景更为灵敏，形成与无害意识的尖锐对比。潜意识本能在意识中出现，可引发毁灭性影响，强迫个体接受并产生对客体的幻觉。由此形成的精神官能症常表现为强迫症状，歇斯底里，退至精疲力竭。